这些带有号码的卡叫做拯救卡，一共有90张。这些是挑战卡，一共有12张。这些是奇迹卡，一共有6张。这些是动物卡，都是濒临绝种的动物。然后卡上面有动物的名字，下面这个是得分，每一张卡的分数。这个是障碍卡，这个是加减卡。准备游戏板，展开游戏板，并将其战略性的放直，确保所有玩家都能轻松玩到。游戏板分成4个部分，每部分有25个小方格。底牌将拯救卡、挑战卡和奇迹卡混合成一个牌组。Shuffle the cards。现在分发动物卡，2名玩家每人12张，3名玩家每人8张，4名玩家的话就每人6张。然后要确保在每一个部分里面，比如说2名玩家的话，那就把24只动物平均的分布在这4个部分里面。现在分布障碍卡，2名玩家每人6张，3名玩家每人4张，4名玩家每人3张，一样的，也是要平均的分布在这游戏卡上的4个部分。比如说12张卡，每一个部分就有3张，每一个部分就有各3张，然后再分布加减卡，每1名玩家获得1张加卡和1张减卡。所以放置的规则就是玩家将动物卡和障碍卡战略性的放置在游戏板上，每个部分可放置的动物卡和障碍卡数量根据 1.3 和 1.4 中的分配情况决定。卡片不能阻挡入口，确保所有路径对其他玩家保持畅通。确定首位玩家丢骰子以确定谁先开始，丢出数量最高者先行。玩家回合，每回合玩家使用拯救卡通过加法或减法运算，玩家所拿到的卡都必须向上展示。满足游戏板上动物卡的要求，拯救动物。移动受限于一个方向，并且每次移动只能转弯1次，除非玩家已经紧邻他们想要的拯救的动物。OK， 来，我们现在示范啦。OK， 比如说，现在他想要拯救的是这一只动物，从这里开始。他必须走5步，往前就是算1步，1、2、3、4、5，才能够拯救到这只动物。那我们就要看他的拯救卡上能不能排列成5号。比如3加2等于5，他就必须走5步，1、2、3、4、5。好，他救到了动物。刚才我们所谓的只能够往一个方向走，就是比如你往前走，你就必须一直往前，你只可以选择转弯1次，比如往左，你不能再往左之后再后退，或者你后退之后再往前，除非你是在动物的旁边，你才可以再转弯以拯救那只动物。好，现在我们要示范奇迹卡，就是有一个星星的符号的卡，它可以作为任何号码，从0到10，自己决定。那现在我们来拯救12，OK， 这一个动物。
开始。2、3、4、5、6、7、8。OK， 它需要8步才能够拯救动物，所以它这个可以当成是10减2等于8，就是奇迹卡。奇迹卡充当万能牌，可作为0到10之间的任意数字使用。游戏模式，玩家可以选择游戏模式，使用24张或者12张动物卡。因为动物是重复，每一只动物都重复2次，所以你可以选择玩12只动物的，就是比较简单的，或者是玩24只动物的，就比较挑战。或者你也可以选择另外一种模式，就是使用障碍卡或者不使用障碍卡，也就是这个，它的分别在于挑战性。这就是挑战卡。挑战卡的操作呢，当你抽到挑战卡时，你有2个选择操作。第一个就是与另一名玩家交换你要的拯救卡，也就是那些号码卡。或者第二个操作就是你可以将一个动物卡或者障碍卡移动到动物板上新的位置，你就可以拿一只动物，然后移动它的位置。现在我们要示范双重挑战卡。如果你拥有2张挑战卡，可以将它们一起使用，强制另一名玩家将已经拯救的动物放回游戏板上。比如说，你抽到的是2张挑战卡，那你就可以同时利用2张挑战卡，强制任何一名玩家将他已拯救的动物归放回游戏板上。所取回来的动物可以放置在任何的方格中，供其他玩家再次拯救。挑战卡的限制是，你最多只能持有2张挑战卡。如果你有第3张，你就必须把它再放回卡牌里。得分和特殊规则，奖励分数。如果你拯救了2只相同的动物，你将额外获得10分。OK， 比如说他已经抓到了这只动物是11分，然后OK， 他又拯救了另外一只同样的动物，他将在游戏结束后获得了额外10分。未使用的挑战卡，游戏结束时，每张未使用的挑战卡将扣除你最终得分的10分，所以你要尽量在游戏结束之前，把挑战卡使用掉。游戏结束条件和胜者判定。当所有的动物被拯救或时间限制到达时，游戏结束，得分最高的玩家被宣布为胜者。游戏开始时，向每一位玩家分发4张拯救卡。如果你在抽取拯救卡的时候，抽到了挑战卡，但你还是要确定，你的拯救卡是一共有4张，一直保持在4张的状态。